小姐，小姐去哪儿？哭啊！哇！我要边选角边玩了。我真的会死，我真的没有办法，我真的没有办法喝红牛打二十四小时。什么意思啊？选雷之上路，我要选狗头人。哎，不是啊，我要选角啊！我怎么可能边选角边玩这个？那我要选角啊！哎，这是在考验我吗？这对我是一个极大考验。还有个死黑拉我，然后自己掉下去了，好烂！这三小死黑，他妈！然后自己掉下去了。狗头人，好哎、欸，对面是，哈，对面是那个人，我最爱的那个人吗？是吗？幸运日耶，是吗？是那个人吗？认真，住上路，住上路，住上路。OK，OK，OK，OK、okay, okay, okay。我等下骑兵在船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小蒜，还有蝴蝶蛾，该不会是双排吧？这样死黑夫妻，哇！他们双排，这样子我赢了好像也不太好，我输的也不太好，帮我们懂吧，对不对？小胜，我们开心就懂吧。住上路，住上路，住上路。这我台服的声音开比较小，干嘛？这么想要绑我？你干嘛想要绑住我啊？超负荷！你明明就已经有小蝶了，你为什么要绑住我？你到底有什么意图？轰！光速绕盖，哇哇哇！走了走了走了走走走，差一点，差一点，不是差点就杀到自己的偶像了啊！我被他 W 缓住了，他那个太厉太黏了，太厉害了，丹力，他那个 W 怎么那么缓啊 ？A 不出去耶 ！CS 快两倍，那没有玩过英雄联盟，那对面玩狗头了，你还在跟他看 CS 啊？你看的是狗头人的层数好吗？我觉得我过得挺爽的。不行啊，我们打不动。哎，不给吃炮车。他这么贱吗？贱一下。知道了。知道了。抱打狗男，哎，完了！哇啊！我是大便。这个失误，失误，失误。这个他失误了，失误而已啊，不要紧张，他失误而已。这个因为我看起来太烂了，所以他看起来想要虐我，所以他的失误啊，没什么。不过我拿到一个头也没有用啊，这个他比较肥啊，这把他有掌握这个雷之打狗头人该做的事情，真的。这个他该拿的塔皮都拿了。我怕他们打起来，所以我要靠。人家的滴血叫做 S 二冠军的技术，你被猪鞭一棒打死不是技术。好用。还都在嘴炮啊，没关系啊，嗯，真的不是这样啊，这个他喷你呢，只会让别人觉得他的素质很差、欸，就是这样。这其实损失的是他，不是损失的不是你啊，你不要觉得哎、欸，我白白被喷是我损失，真的没有。哇，干嘛想要这样对小蝶？你们好残忍啊！小蝶变成我的色尘了，小蝶。
嘟嘟嘟嘟嘟嘟。抱歉啊，这个可能没有让死黑看到死黑想要看的画面，真的很抱歉，真的，我跟死黑道歉，我跟死黑道歉一下，抱歉，我给在座的死黑道歉，这个没有让你们看到你们想要看的画面，真的很抱歉，我真的我自己觉得很抱歉啊，我开直播是要娱乐大家的，真的没有娱乐到死黑，我觉得有点抱歉。应该不用扭，他不够长，估计不用扭。死光了，没办法，这个人马在吃野怪。小蝶，小蝶，小蝶去哪？人呢？哭啊！哦，雷欧娜开的真好。哇，这个开的有点……拜拜！啊！哎，大绝。他每波大局都可以绕干了，小心啊！敢不敢让我带个边线再打？真的，我现在没有招帮你们，两个厨师啊，他们就没有来打。这场我们是优势的，这局再继续打下去，那个萨米拉，那个萨米来了，萨米拉不要那么肥的话就没事了。萨米来了，萨米来了。直接爆康，水，小蝶，他怎么不亲我？看，为什么勾到了他还不亲我啊？为什么勾到了小蝶还不亲我啊？他该不会觉得我很恶心，不想亲我吧？为什么他刚不亲我啊？他还故意清空哎，怎么这样？干怎么这样？我做人失败吗？咦，捡蛇，我捡蛇，这个洞口不太好，不过我们吃的蛮快的。哇，哇，位置不好，位置极差，不好打。那个射雷器把我们卡开了。说有点惨啊，但是我还没倒，他们应该吃不了巴龙。队友怎么这么友善？我开的不好 ，sorry。我平常打台服是完全不会遇到这种这么好的队友，我可能打100场才会遇到一场，但是每次开直播的时候都会被我遇到，这就是神奇的地方。无情加三。哇哇 AD AD 起飞，谁啦？我看来要再硬一点，我看来需要再硬一点。干嘛 DDoS 哦？干 DDoS 啊 ？DDoS 哎，什么意思啊？不了，我只能看一下他们有没有在吃。走吧。帮他拉一下。这个下一波没有鬼步啊，
所以我们势必要找个好的 position 啊。嗯，这样打下去有点抖啊。感觉我们这个视野战会输啊。哇，这个缓到了，缓到了，缓到小蝶，缓到小蝶，缓到小蝶，追追追追追，缓到他，缓到他，再追再追，吃我的棒棒，小蝶！哎，这一波很惨啊，对面，这一波很惨，这一波估计我们要拿四龙了。啊，我觉得我的硬度有点不够。哇！哇，这个没上，重头，嘿嘿，断龙魂喽！哎，先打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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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托，拜托啊！什么大便？哦，他整到了，还可以啦，还可以啦。现在 TP 不能取消啊，所以这个常常会不小心就上了贼船。哇！嗯？呀，没死！他剩多少血？干他一定剩100滴不到。呀，没死！他剩多少血？小蝶，鬼步，跑。嗯，这有闪吗？还有闪吗？闪，追，无情追击，无情追击，哦，有大了，没啥，照追，照追，照追。好吧，等到吧，走了吧，算了，走了吧。救我！姑啊，这群人不守家，不守家跑来抓我！难道比起我的死亡，你们更比起游戏的胜利，你们更想要死亡吗？不是更想要我死吗？哇哇，超衰，超衰，超倒霉！完了，超倒霉！风路刚好生，怎么这么倒霉？大小，这也太倒霉了吧！这也太倒霉了吧！小蝶吃我的棒棒，彪！结束了，结束了，啊，出局了。可是能撞到史丹利，死而无憾的。那真的。第一次跟偶像对线，你有什么感想？太强了，改不了。姐姐。两杯真奶。哎呀，没有啦，好好玩啊，什么下去就是爽，干嘛干嘛这样子，对不对？大家玩好玩的，我输了也不会怎样啊，对不对？死黑要进攻了，超不好，吃我的棒棒，彪！太黏了，太厉害了，丹力。小蝶，小蝶，小蝶，第一次跟偶像对线，有什么感想？啊，对面是那个大便。